今天吃点鱼酱。 把鱼搞里头，把饭搞里头。这个来个地滑，这个鱼叫黄瓜香，然后把。 它为什么叫黄瓜香呢？是因为它有一种黄瓜的香味儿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长得有点吓人，不吃它。哟。 把鱼搞里头，哎呀，把饭搞里头，我要吃的文明一点，淑女一点，黄瓜搞里头，再搞到嘴里头。 小蘑菇，嗯。